谢大家有个机会啊，会许跟家里这边啊，有个机会来跟大家分享这个用 R 来做这个视觉化的部分啊。那本身这个部分呢，今天大纲一共分成3个部分啊。第一个是要视觉化，第二个呢是提到互动式绘图，因为现在很多企业在做企业决策的时候，这些老板会不会高层主管都喜欢看到一个类似一个互动式的一个效果。那比方说你滑鼠点选或键盘点选，可以跟你的资料产生互动。那在 R 里面本身有提供这种功能。第3个部分是提到这个地图啊 ，map graph 的部分呢，就是地图的绘制部分。那这是分3个部分。那画面等一下会提到这个图，这个图的话就是利用简单来讲，利用 R， 透过几行指令把它绘制出来。那一样，它是抓 Google 地图，然后把这个，因为我是目前在雷达任教。他把一些相关的地点把它画一个箭头指示过来，那这个就一般我们看到这个类似这种文字语的效果。那右边这边有写一个 R 威化，这边告诉我们说这个是老师我个人的一个算是一个部落格。那这个部落格的话，各位如果有兴趣可以参考一下，因为它的英文缩写的话就 RWEPA 本来我是放在威化底下，就是裕达学校的。你也是12，后来发现越放越多，我就把它独立出来，放在这个 Google 上面。那主要呢，就提供一些 R 的一些相关的information，大概可能只限于我个人有时候有看到或者是有研究到一些主题，我会把它放上来。好，那像左边的话，最近也是有人问我他说在 Mac 里面中文字形绘图会产生问题，那一样。那我问了一些其他的 Mac 使用者，大概可能在座有蛮多 Mac 高手后来发现原来其实只要把这个参数里面下个 PR 参数跟有多少就可以提供上来。那上面呢，可能对大家有兴趣的，像今天会演讲到一个主题，就是地图绘制啊。那这个地图绘制的主题都在上面都有提供出来。还有一些对 SQL Server， 因为企业不管你用 R 来做一个资料分析，最后最常见的一个手法就是我从资料库里面或 Data Warehouse 捞资料出来。那如果去跟你的 SQL Server 或 Oracle 去结合，这上面都有提到。如果各位会后有兴趣的话，可以参考这个内容。那这边有一些程式码，这个就是等一下会讲解到这个 R 的部分。好，刚才佳琪这边或许这边有提到说，目前的话，因为目前我是这个这边右上角看到一个中华安全学会。如果以后各位有问题的话，当然国外有一些网站可以提供 R 的一些回答。如果国外有些网站大多写英文的，那这边有中文的台湾 R 使用者论坛，这是一个类似一个讨论区啊。你有任何问题就提出来，当然也感谢会许这边很认真努力的协助回答问题的因为这个问题里面是包括了范围是很广可能不只限于 data mining。好，这是这个部分。那另外一部分跟大家报告的就是这个在这个台湾资料科学这个商业应用协会，这个协会的话，在今年年底12月6号的时候会办一个研讨会那当然这个研讨会本身来讲是免费，那我们有请一些大陆的一些对有兴趣的一些学者跟实务的一些人员来台湾参加这个研讨会。那地点就12月6号，现在顺便跟大家宣布一下，12月6号星期五，大概是在德里台上，那这个费用是免费的。那我们会请到一些业界人士如果对 R 有兴趣，也欢迎参加。好，简单这是一个算是一个开场白一个简介。那右边有一个关于作者就是介绍这个之前工作上的一些基本情况，这参考就好。好，那我们看一下今天主题。好，今天主题我们看一下资料视觉化。好，视觉化，当然一开始我会接到主题是，有时候看一些information一些资料或一些部落格，看视觉化这个名词。那以前我们在公司的时候，直觉想法，就把一个Excel档画给老板，剩下呢，老板懂不懂那不关我的事，看老板功力。后来想一想，这视觉化这个概念的时候，不是说把一个呈现出来，所以这边告诉我们说，在做视觉化的时候，不是仅有表面的叙述，或是把图形画出来。那比较关键点的部分呢，从投影片可以看到，如何将你的概念或一些想法或一些特性把它做个转换成别人看得懂，别人可以接收，可以体会出来。所以这个 Effect 这个教授呢，他在
1983年他提出来，他说一些视觉化的部分啊，比方说在图形部分，包括能够很清楚的描述出来，或是很精准的描述出来，并且能够有效率的描述出来。OK， 这也是一个视觉化的重点。所以以后我们如果有机会把一些资料把它用视觉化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的话，我们也是要尽量能够有机会的话把握这个原则。好，那在做资料视觉化的时候，可能它也是随时代演进嘛。从早期的资料根本不要什么资料视觉化，能把报表印出来就可以了。但是后来开始有 information，OK， 那通过 information 了解这是谁在做或画的，会什么时候做出我们想要的资讯。那在前几年，大家有开始强调这种知识概念，所以每一家公司都开始建立知识管理资讯系统，包括在学校也开始教这个概念。好，那通过知识的概念呢形成的话，我们知道这个某一些 concept 是如何它是什么，那个核心概念是怎么做出来的 ？OK， 它如何做出来？那目前为止，大概已经朝向这个所谓的智慧的一个阶段。那在智慧阶段的话，我们在企业里面呢，有些企业就开始强调为什么我要这样子做，这样对企业有什么好处，或者是说我为什么要采取这样一个决策，或对我们企业结果有什么一个辅助的一个目的这是一个智慧上的需求。因为这些需求存在，所以导致目前来讲，这个资料视觉化的一个效果越来越明显。当然，一个伟大的地方就是 Google。以前没有 Google， 所以以前没有什么资料视觉化，因为资料就一次打开就全部，像我最早期用 Lotus 一打开就全部做完了。然后后来有Excel发现，好了，功能多了一点。Excel 为什么功能多？因为它可以存，早期可以存6万多笔，6536，那现在能够存到104万笔，或是像最新的版本。那你发现这些资料104万笔的话，似乎也很难用人脑来解决问题。所以开始资料视觉化告诉我们说，将资料合理的转换成图形元素的过程。OK， 所以它 key point 就是图形元素。我们需要能够利用一个图形的概念，但是这图形可以是平面、立体，会动或不会动，静态或动态。OK， 那目标呢是要做什么？图画出来的不是给老板看说你这图我要盖意思，重点是什么？将资料中把这个资料把它挖掘出来，可以想办法把这个挖掘出来的资讯传送给别人。OK， 传送给谁？就公司2千就传送给老板。当然老板是打高尔夫球，那你呢就努力把资料产生出来，经过编码讯息 ，OK， 经过学校所教你这些100多学科相关的知识，那经过像这些所介绍 R&D，OK， 把这种 information 传送给一个那个老板参考。好，那从这个图也可以看出来，为什么需要视觉化？因为人类到了大部分人现在讲大部分人，他有些特别智商特别高，他或许这个100多万笔，他扫描过一遍以后，马上把元件数算出来。有些人真的是很特别厉害，但我们没办法，我们可能扫描几次。不要说100多万笔，光是看完以后，你也不晓得发生什么事了。OK， 好，人脑是不善于阅读跟分析资料的，这是一个事实。可是人脑也很特别，它能够对图形资料特别有概念。OK， 图形只要是那个资料被图形来表现出来，所以从图上你可以看到一般所统计书回归上所教你这些。不管是线性回归、二次回归，或是这种 outline， 它是这种比较特殊的这种 regression，OK， 这些回归看到图为之后，我们就会有个想法 ，OK， 所以学校统计学分不管教你3学分或10几、20几学分，它的目的呢，可能最后你要把图形画出来，画出来以后，再从图形里面去找出一些，看看有没有你感兴趣的主题。当然一般老板都喜欢看这种图，为什么？就是往上升的图。如果你这图把它反过来。往下线的话，通常老板看到图，他第一个就会开始有疑问好，那讲资料视觉化，大家一定会看到这张图，因为我去 Google 估了一下，发现这张图呢，好像是所有的这些伟大的教科书或一些教材都会讲到这张图，我就很兴趣。一开始看到这个图，真的看不出什么东西。发现好，这是这个古代1812年这个俄法战争的时候发生的事情他拿破仑要去攻打这个。好，一开始呢，左边呢，从这图的左边呢是出发时间，OK， 出发有42万大军。好，右边呢，抵达德国的时候只剩10万，只剩10万。当然这个是我用额外去把它标示出来。那它怎么呈现42万跟10万？它用这个宽度画的，所以你发现这个宽度是越来越窄 ，OK。所以它如果底下有说明的话，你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宽度越窄，就表示这个。利用什么视觉化宽度的一种图形上的元素的效果，把你要呈现是原来是一开始40多万人，到最后只剩1/4的人群。
那回来的时候，到了那边总要回来，不能待那边，因为那边可能不适合法国的技术。好，回程的时候他说10万，你发现这条线一样啊，它而且它颜色区别，为什么？上面去是黄色，底下出来是黑色，但是手稿可能原来可能都是黑色或灰阶的。OK， 好，回来之后资料越细，所以我只剩5万了。从这图大概可以清楚看出来，这个资料要是这个如果说把它做成一个 Excel 报表，我想你看完是会有很明显的感觉。好，那它这个轴啊，它这个图啊。用了一些 R 的一些现代技术，为什么？我们看 R 也是在绘图的时候，它可以通过很多套件，把这个，比方说 Lattice 或其他套件，把很多图整合在一起。那这张图里面你就看到它有2个类似 R 做出来的效果，一个是上半图，一个是底下。底下是什么？底下告诉你是温度的变化量 ，OK， 温度的变化量，好，就是温度的上升或下降。好，这是一个算是一个。就我们认知上的第一个最原的资料视觉化。好，第二部分呢，我们看到这个资料视觉化的3个步骤，3大步骤 ，OK。好，那这3个步骤几乎是所有一个运作的一个基本的一个 process。我们看最左边告诉我们从资料准备跟转换 ，OK。大部分公司，不管你是公司是大公司或小企业、中小企业，你拿到的资料99%都是有问题的。好，什么叫有问题呢？就是说。可能这个资料里面少一个 data， 里面有 NA 值，好，对，或者是说这个资料你要经过编码才符合你公司要做分析的一个情况，所以一开始你可能都需要做资料准备跟资料转换。好，当然在 R 里面呢，跟各位可以介绍可以看到，从这左边图可以看到，它可以从最原始一般的不管是 Excel 或是一个文字档，到 SQL Server， 到资料库或到现在讲的云端，现在什么都要画云，只要加上云的话，好像感觉这个东西很强的样子，对不对？没错嘛，它要画一朵云，所以这个东西好像确实是很强，因为它可以跟云端 OK， 就跟远方的 server 做连接。好，那有 data 也准备好的时候，真的，所以原来搞不好100万笔，经过你这个步骤一转换，可能这100万笔降低，可能变成90万笔，可能 maybe OK。好，下一步骤你就开始思考，我这个资料视觉化的这个绘图结构到底包括什么？好，那一般从我们小时候所训练里面，或是不能说小时候，从我们日常生活中所训练，第一个想到就是 Excel， 那 Excel 想到就先绘图嘛 ，right？ 那所以就开始想到 Excel 可以绘的图，当然 Excel 也是可以绘图 ，R 也可以绘图，就开始想我要利用图形的颜色啦、大小啦，或是我要想画哪一种图啊？是圆形图啦，还是说长条图啊？还是直接线图啊？还是说跟我的地图结合在一起？开始思考你组成的一个元素。好，等到这些组成元素都有些计算这个概念呢，并不是说一次就100%就做出来，符合一个公司的期望，可能要跟公司的有一些老板或决策者就产生这个互相讨论的效果。好，最后才把你的资料视觉化做出来。当然，这东西做出来，我想在座各位很多都是程式设计师的高手啊。好，做程式有最大的盲点就是写程式写到最后，这些程式都是谁在用？不是你在用，不是幕后老板在用，所以你要考虑这个 end user 考虑点。啊，当老板觉得，这个程式按下去 ，OK， 资料视觉化，我调个那个，比方说北部地区，按下去就真的秀出北部地区的地图，然后上面有呈现这个利用颜色或 star 呈现顾客群的一个分布哈，然后这可能再做一个 class 的分析 ，OK， 所以可能要站在这个决策者的角度去思考。所以你发现呢，他在操作这个最后 final 结果的时候，他有可能会有这种所谓的 feedback 的动作，因为他觉得这样做可能他写程式人都了解，可是问题老板可能不太清楚，所以最后会做一个 feedback 的动作。好，那这个是这个是在一些原文书上所看到的一些资料，我想办法把它变成中文的。好 ，OK， 资料视觉化的一些原则，第一个，明确的视觉化的具体目标，就是你想要做视觉化哪一些类型 ，OK， 那你想传达什么样的 information 当然，我们在公司里面运作也是一样，因为以前我在私人企业从有公司的，就是做101大楼的电梯跟电扶梯主体工程。那我以前在公司负责管成本，那事实上公司除了成本以外，还有很多资讯是对公司很重要。那有的时候你可能就要做一些选择或做一些筛选 ，OK。然后呢，接下来因为我们视觉化结果可能给这个公司的决策者用，我们会考虑不同的观众群或群众群去做决策 ，OK。他可能他的知识背景或他的角色那他希望看到知道到达什么样的结果。虽然你程式功力很强，写出来资料很详细，可是老板就是不要看详细的资料，
我只要看一个圆饼图，剩下明细什么都不要让我看到。OK， 那看这个轻重的不同。好，接下来呢，阅读者的注意力是有限的哈，提炼重点就是说，可能一张图里面希望能够让阅读者马上从图上看到结果，最好不要那个图画完以后，那个决策者还要去想，这图抖一些攻起来，那这个问题就大了。OK， 然后还有这个一般有个叫 data ink 的 ratio 比，就是说你这上面呢，你的资料量跟你的墨水量这个比例啊，那个 ink 就是墨水，就是你印出来墨水不要太多了，就尽量用最少的一个类似一个印出来一个结果来呈现最大化的一个资讯的概念。好，那刚才讲说，对，要选用适当绘图元素，那这边就是列出来就是它的元素有哪些 ？location 啊，像我们画地图都会有位置，好，位置部分，还有呢，利用长度来呈现出来，还有尺寸大小，像刚刚你看那个1812年那个战争里面可以发现它由宽变窄 ，OK， 还有角度嘛，但是角度一般是很少用到，因为角度这个概念对一般人来讲，有时候会产生一种错觉 ，OK。那第二个部分是颜色，好，所以有可能形状或其他的东西了，所以这个我们伟大有个套件叫ggplot，它就搞这些东西，对不对？它把人类最想要看到这些尺寸、颜色、形状，它用了很简单的套件去把它呈现出来，啊。所以他做出来，我觉得这个套件真的是也造福人类了。OK， 刚才提到的就是那个 ggplot。好，好，那这个视觉化案例，但如果你的资料是类别型的话，当然你可能只能画出这种，因为你去画数字，可能这个画个长条图或其他图了，那可能这个你看这个方式啊，它是把一般我们是直的方式，把用横的方式显示啊，这个图应该也是一个不错 idea。好，那这一般我们最常见的这种文字语的方式啊，那这图里面告诉我们说，这些资料里面，头拉骨资料里面啊，可能字越黑或越大这种字出现在我们的资料分析里面占的比例最高。OK。那至于说这些彼此的关系呢，从图上是没办法直接看出来啊。当然你可以透过这种字跟字之间的距离去做调整，不过还是有限的，这是一般看到。好，那这个是这个程式结构图，这个有点类似像那种模赛克图，就是画那个面积的。古代我们都是用长条图，那这是用面积来写。这种图有什么好处？第一个，这种图专门适合如果你的 data 类别是很多，就是你可能10类、20类、30类，好，那用这种图来呈现，我觉得效果是不错。那当然它考虑这个矩形的一个面积的效果，而且有颜色的效果。好。那好 ，OK， 这个就一般我们在 R 里面所看到，对不对？就是考虑有4个变数，那这4个变数之间的关系啊，画出这个关系强弱。OK， 好，这也是一般我们在这个资料视觉化的时候，利用这个地图。你会发现这个地图啊，这个地图大部分都是美国地图，为什么？那些你看都要走。那他做的东西，它的范围，后来发现，第一个地图的套件 Maps， 它用的那个 data 档，真的最完整就是美国OK， 然后我们后面看到美国地图，所以它有些资料是可以做到比较详细，有颜色上的差别。好，当然这个在很多教科书啊，或 Data Point 这本教科书里面有看到视觉化一个案例，这是蛮有名的啊。当然这些要做出来，用 R 要你说做出来是要干嘛？这个好问题，做出来你看啊，这个感觉上啊，这个有点像是美国飞往全世界各地的一个班机啊，这种类似这种架构，把它绘制出来。只是说你现在下一步就要看看，因为一般画这种图啊，一般画这种图画出来要，第一个它先开始要把这个图的颜色做区别，最好不要全部都五橘色，小后几半那个，最好是有深浅区别。好，那透过这颜色的深浅，就会表达出美国地区跟其他地区哪些地方的班机是特别密切，或是每周或每天飞的这个班次是特别多，或是其他载客量的这种讯息，透过这种对哪些国家载客量是比较大 ，OK？ 不加就是说，尽量不要画这种，因为这种图看起来是以视觉效果吃是蛮好吃的，不过看人是很辛苦，因为人类眼睛要瞬间看这种披萨的或看名称又要看比例是
可能不一定很适当 ，OK， 因为它颜色都很接近。好，这感觉好像是在脑筋急转弯了，因为看完你发现你眼睛，它其实对5秒钟，你会发现眼睛开始糊啊。我想你老板应该是一样。好，不加哈，这个其实不知道表现圆形图还是要表现，而且它的圆形图很特别哦，它圆形图竟然每一块都一样啊，就是位置高低不一样啊，顺着视体，所以它是有它其实要呈现这种时间轴2个类别的一个曲线，但这种图是不好。好，这图是我自己画出来的哈，因为我发现呢，有时候你会画出这种图哈，不知道自己在视觉化什么，也就是把所有 data 用圆形图来画，但刚才说圆形图有个最大的缺点就是。它只能适用的少类的资料。如果你的类别量是很多的时候，直接把圆形图画出来，那是很可怕的下来。好，那这个图跟刚才你前面看到的图就很接近，也是不错的例子。好，这个图，这图要画出来应该是不难，因为它是美国地图。我后来试着台湾地图，或是全世界地图，如果针对某个 local 地方画出来效果比较好。等下最后面可能有机会看到。好，互动式绘图。我们刚才提到说，这个 R 里面，今天主要主轴是 R， 所以我看 R 里面它有个套件叫，可能因为今天讲的范围里面呢 ，Google Vis 这个套件，你可能记下这个名称可能就有用啊。Google， 我们要伟大 Google， 它创造出了 Google Vis。好 ，Google Vis 透过 R 跟 Google Vis 0.4.5以上的，可以跟 Google 一些图表工具去做结合。但这做出来结果呢，就是产生一个类似说一个 HTML 档。所以这个 HTML 档你就可以直接在网络上可以看到 ，OK， 直接在网页上就可以呈现出来。好，那一开始其实我是看到这个图是很震撼的哦，这个模型架的哦，在2006年，现在2013嘛，距离现在大概是7年，反正就 N 年，不会太遥远哈。那这图其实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你去 Google 里面搜寻啊，搜寻模型架这个 Hans Ross。TED， 其实找模型架跟 TED 就可以找到这个网页哈。这网页你可以看一下，你看完就发现哦，原来我们资料视觉化可以用这种效果去呈现，或者你就算不会用啊，你可以用 Excel 或其他的你熟悉的用 Java 或 C 去呈现出来这个作者想呈现的概念哈。大家如果能够用 R 是更好。好，那 Google Vis 它有个特点就是说你的 data 是可以存在 local 端的哈，不用上传到伟大 Google， 因为上传到 Google 以后，不晓得会发生什么事 ，Google 它也没有保证，对不对？啊，上传以后就被它拿去用，对不对？好，输出的话呢，当然输出的话，这个字打错了吗？没有这种格式，这种格式还没有发明出来。HTML 啊，好可怕，皮笑啊。OK， 那这个里面输出格式，它说有包括 JavaScript， 意思刚好，你拿熟悉 JavaScript， 就可以把这里面的 HTML 档稍微把它改成适合公司客制化的一个产品。当然，这个输出是谁做出来？是透过 Google 去做出来，所以这个意思说你要做这个输出的时候，可能要连到网络连线才有办法做出来。OK， 那在呈现出来的时候 ，R 里面它内部有个 HTTP server， 通过这种方式，就是你要上网，可是你这个浏览器的话，用任何浏览器，它用 HTTP server 方式把它转换出来。好，那这边最重要网络连线。好，没有连线的话，这个范例是乱不了。好，那这是 Google Vis run 出来的结果了哈。从最左边这种圆形图哈，这个看起来都不会动，不过它有个特性，滑鼠点在上面都有字秀出来。这就是我认为的一个互动，就是跟作者或跟决策者一个互动。那一样，这个线图都可以跟 user 产生互动，而且它有一个类似表格的样子啊。最新版本自己的小数图，想想也是不是很大功能的，是最新版没有，旧版没有。好，那这个图呢？这个图可以看出来，它把3个混在一起。好，那一样 ，Google 透过这种图形的一个效果，都可以多种图面把它结合在一起。好，那这边呢？好，这边如果说因为时间有限，不过我想教各位说，如果我真的我想要用，或者我回去想要 run， 那我知道有个 Google Vis 这个套件。好，那他说呢，包括 Google GVis 的模型chart等21种不同图表。OK， 那首先呢，你只要在 R 里面打个 help 括号 package 等于 Google Vis， 就会秀出来这 Google Vis 的所有的一些说明档。好，那其中呢，它有内建一个 data， 好，内建的 data。那他说包括除了水果以外，还有其他的 data。那其中有一个资料叫水果，那这个水果为什么举例这个？因为它内建的 data， 而且是内建范例要画互动图的效果。好，那这图里面呢，除了这个水果类别
啊年份啊 location 位置啊，或是销售费用、获利、日期，所以它其实有7个不同栏位，而且这个资料量虽然不是很大，可是它有 data 栏位，用数值栏位，用所谓的 vector 或是一些其他的一些栏位出来。好，那下一步呢，有这资料以后，我们很想来做个分析。那各位只要记得说，在 Google Visor 里面，它的一个指令叫 GBIS Motion Chart 这个指令。那下一步呢，我们就要把这上面是它的现象说明。现象说明呢，我发现 R 的现象说明写的都很好，唯一缺点是我们在看的时候不是很快能看得懂。好，所以我们只要把握住前面，像前面有算3个关键的一个参数。第一个叫做 data， 引述的 data 是什么？它内建有的是水果，所以我就导一个水果进去。第二个呢，第二个叫 IDVAR 这个参数，这个参数呢就是说，资料集它上面很多行，对不对？那我们想用哪一行？那我们目前想用这个资料集里面有个栏位叫 fruit， 什么苹果啦、orange 这样，好，那么5个5个好，第3个呢，因为我们刚刚看到这个叫做 motion chart， 就是它会随着时间移动的图。但这个图啊，这图不是 Google 做出来的，这图是刚刚你看那个菜的那个企业所做出来，后来伟大 Google 把偷偷买下来。所以各位努力一下哈，如果做出来好图，有人帮你买下来也是不错啦。好，那第3个呢，因为它是随着时间点会互动，所以我们选到某个栏位是跟时间点有关。那这边举一个栏位叫 E。好，那最后来看一下，怎么会有 N1？ 大家准备看到 N1？ 好 ，N1 就是对 ，N1 就是这个指令产生出来的。刚刚没看到，好，所以其实你只要会这一行，你的图就做出来啊？真的吗？真的就这样子，所以我所以不然觉得是不是太神奇其实没有很神奇跟其他的程式有很大不一样在写的时候，我感觉它程式语言第一个特色是英文，而且它英文其实不会太难懂，而且它比较人性化。你只要会这一行指令，只要看过一次，回家以后把自己家里公司可能不是卖水果，卖手机。卖通话，卖任何产品，然后把那个栏位的 data 改成你要的资料，把栏位名称改开，好像它好几个栏位改成你要的一个分析一个类别，然后一个时间点，但这是跟点就跟时间有关的 ，OK， 然后把它输进去。那下一步呢，有这个 data 以后，它可以看这个类别，这个类别告诉我们它是一个 list， 跟 GBI， 其实在 R 里面很多的函数传回来都是个 list 串列 ，OK。然后它有3个，算这个 list 里面3个元素HTML、Chat ID 跟 Time， 然后你可以透过 str 直接去看出来，它里面最重要的有个叫 list， 我要的资料在哪边？在 HTML 这个元素里面。好，那其实你就可以把这个 N1 资料秀出来那接下来这个图怎么呈现在画面上呢？这个图要呈现在画面上，只要你会这个 R 软体，只要你是用 R 软体，你只要记一个指令。叫什么指令 ？PLO， 现在指令都不用记为什么？因为 R 这个本身的函数，它是一种类似泛型函数 ，generative， 所以你打 PLT， 它就去思考你在 PLT 里面放的东西是什么。那你现在放的是 N1 是一种看出来那种 GBIS 这种物件，所以它真的这个物件就开始画出来。那这个图，当然这个图现在是不会动的，好 ，OK， 先跟各位报告一下。它这边有个好像是看那个 DVD player 效果，你按下去，因为它就马上这个，你就看到里面资料点会随着时间走会随着时间轴去做变化。好，那一般我们看到这种轴的变化都只有2维，可是这个可以做到3维，为什么？因为它有个大小或颜色，所以你发现这个随着时间轴变化的时候，它里面 data 会根据你想要分析的资料去做大小变化。OK， 那如果对决策者的话，应该是一个蛮有帮助的一个效果。好，这叫 motion chart 当然有一些指令可以去参考。那它做出来，因为你从远端的 Google 里面产生这种 HTML 档的话，它其实是暂存在 local 端透过这个 temp_dir， 在 R 里面这个指令 temp_dir 就是一起坑你的 local 端就放在这个地方，你可以把这档案直接抠出来。如果你很有兴趣的话，好，当然透过 print 也可以把它绘制出来了。那另外呢，有一些指令叫 plot，
GBIS 也是可以做，不过基本上用一个 product 就够了。OK， 那接下来介绍一个叫图表组合，它告诉你说，它有一个指令叫 merge，MERG Google Vis 的 merge，GBIS merge， 透过这个指令可以做什么事呢？可以把很多张图把它 merge 在一起。那这个就是 merge 出来的结果，左边有 M1、M2， 右边有 M， 就看你的企业。那这个图有点类似说，左边你可以点，比方说你是鸿海，在全世界都有分公司，你就点一下分公司 ，OK， 它就秀这个分公司的一些相关 location 资料在这边。那右边呢，就是这个分公司随着时间变化所产生的一些，像这个范例里面呢是销售额跟费用的一个类似像广告支出啊，或广告费用或一般的其他费用跟销售额情况，所以这三个可以产生互动效果。我想这个对企业来讲应该是有用的。当然，这东西其实不是R可以做，用其他的 program 都可以做出来。是告诉我们说它是用合并的效果可以合并出来，这个参考就好了。OK， 好。那其实我最想画当然不是那个包括我想画的是爱台湾，所以我想画台湾的资料。OK， 那台湾资料有没有？台湾资料其实很多，去那个内政部什么资料什么统计处的那个地方就有资料可以下载。好，那这边有网址，但是这网址因为我后来把资料放在我自己的 logo 那个 NES server 上，学校上面的，好，然后把资料，它里面就是很多栏位，就是台湾地区的这个出生人口资料了。OK， 那最后把那资料汇入到 R 以后呢，好，一样你可以透过这个画出这种地理效果的图了。好，这个图，不过这个图呢，这图各位我不晓得能看得清楚，它其实我这边看得很清楚，这边有台湾。可能是，所以我发现这个资料视觉化的效果不怎么好因为我是用灰色浅的地图去看，就发现跟白色可能在一起。但事实上，你来看我包括，你看上面是有一个，我有比较明显的。好，那好，那之前呢，我后来发现因为之前我发现那个这边有许多有提到有Shiny这个套件那Shiny套件，其实Shiny套件是我一开始发现的时候，发现这太好。为什么？因为其实公司企业在写很多 Web 化程式的时候，可以类似像Shiny套件的效果。对，那Shiny套件可以跟你 Google 结合在一起，也是不错的考量点。好，跟你 Google Vis 那简单讲就是利用Shiny套件做 Web 化，这就是 Web 化。所以你的平板电脑，老板的平板电脑，只要连进来就可以看到公司的 information。OK， 那右边都是透过 Google GBIS 里面有个叫散布图，它所画出来的结果，所以可以把那个Shiny跟 Google Vis 把它结合在一起。那结合在一起呢，其实也只有一行指令，哪一行指令？最关键指令就是这个 render GBIS。有这个指令以后，就可以把你的散布图跟你的Shiny结合在一起。好。最后讲到第三个重点叫地图因为地图可能是许多人有关心的一个议题之一。好，那他说呢，地图是了解地理资讯系统重要方法。地图里面当然包括所谓的 Y 轴 ，OK， 纬度跟 S 轴经度。好，那其实你可以再加上时间纬度这个概念。好，那地图里面有许多套件，其中最重要的套件就是 MAPS， 就所有套件的根源就是它，有了它以后，后续就有很多套件出来。那一样，这个套件可以绘制一个地图出来类似像世界地图。OK， 当然你会发现这个地图里面主要是阿多瓦为主，这不是阿多瓦，这个纽西兰，这两边这双鞋子，意大利还有法国，所以大概是欧洲或美国为主。那 OK， 绘制地图，那当然这里面还有大陆的就是它地图只有一个指令叫它那个套件叫 MAPS， 那它指令叫 MAP_Word， 加上 Word 的世界加上这个你要呈现哪个国家，当然你打台湾进去它不理你，因为可能有 China 在台湾它锁住了，搞不好那我有试着是说它没有的话打台湾进不去，那可不可以试着把它画台湾大画出来？人类还是有那种企图心的 ，OK？ 其实你可以发现到一个问题，就是说这张地图是世界地图，我只有把它范围限制小一点，所以我开始给它的范围 S limit 1 inch，
那该转线给它为什么？我只要给它某个范围，在台湾附近，经纬度给它一样，好，然后呢，就把这个图一样，我认为一样道理就可以把它画出来了，哈。好，那我画。接下来这些很急啊，不过这是 Map 地图所呈现的最原始的风貌，只能做到这边了，再好没办法，再好就要透过其他的方式。那刚刚那张图其实已经有呈现一些结果，那我希望透过我们简单 R 指令啊 ，R 指令的话，里面经常用的大于小于一些判断啊，通过某个栏位是不是人口大于40万 ，OK， 我的画法呈现出来，好，一样呈现出来了。然后最后呢，我用圆圈圈来表示什么？不同的大小，呈现不同的人口数，这是个 idea， 好，那最后呢，还把它画上这个填满颜色，它那个地图上面的圆圈圈可以填满颜色 ，OK， 好。那你可以透过 Line， 我们每天玩手机那个 Line， 不过它加 S，Lines， 就是那个线把它结合在一起 ，OK。好，最后一个套件了，现在讲到最后了，叫 R Google Maps。这个套件我个人也觉得是不错啊，这是一个跟 Google 一个结合的一个很完整的一个套件。这套件可以做很多事情的啊。那我现在其实我这个套件呢，想要做一件事情，简单讲，它这上面有一些栏位线，只是说你要把资料放进去，你不能用 data frame 的方式 ，OK？ 你可能要它的一个设定，颜色、帽那个一条直线符号 label 经纬度，好，就是用这种方式，所以你所有资料塞进去就要用这种方式塞进去了 ，OK？ 好，那当然因为我们现在用的是 R， 不是其他 C 或者什么 Java 或其他的语言。所以我们可以透过向量化的方式啊 ，OK， 把资料所有的这个经纬度坐标一次完成。好，那完成以后呢，其实我刚才做一件事，我刚才定4个点出来，然后呢，透过所谓的里面内部向量化概念，把每个点去跟它做出一个直线。这是我在苗栗立党服务的学校，当时想到的 idea。好，最后一张图啊，这个是什么？是 Website 啊，因为在我们的那个，这是最后一张的投影片啊。好，在右边呢，右边有个地方呢叫 Webpa，Webpa 就是我原始的在学校所做的加班 Linux 上面的一个网站啊。这边有个这个 Vista，OK。我有一天就很兴趣，可以做资料视觉化，那咱找个 data 出来吧。我会发现我的网站里面之前的那个 data 里面，它这里面有一个 detail 详细就告诉你说，到底有哪些国家或哪些地区来访问，所以我就把这里面的 data， 这边它有国家别的OK， 把它画出来，这样把它用，当然它这边已经帮你画出来了这个 Frag 这家公司它已经帮你画出来了所以，如果就是世界上有哪些国家的人曾经按过我网站，不晓得是不是真的，有可能是假的 ，OK。以后我如果有机会去南北极的话，我就来按一下。好，那他已经做出这个，那我下一步其实要做什么事呢？我像抽我这个台湾这应该也看不到了台湾跟世界地区的用这种。他们在这个地图上面讲这个 Great Circle，GREATCR 这个不是大圆的方式把它画出来，但因为它是有画掉那个画时区所以它画的时候本身这个画图出来的结果不是很美好了不过我想还是可以透过方法去改进这是今天所分享的部分那当然这上面有一个叫做 Gmail， 不是学校的，因为学校有时候。你也是上面只会挂掉，其实有在挂掉的机会更大。那如果你有任何问题也欢迎你来提出来讨论那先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李老师今天带来精彩的分享。那请问大家现场有没有什么问题呢？当然有任何问题欢迎提出来我如果解答，我马上解答；我不能够解答，我就回家想一想看了当然，你有任何问题一样会后 email 给我，我一定很乐意帮你回答问题。就在上面写说，是。那我有一个问题就是刚刚老师有提到说你以前是在做成本方面的公司，那你以前工作的时候有用过哪些视觉化来增加你工作上
其实啊，我的工作里面啊，其实我主要工作做过2行，一个在shipping船务公司，船务公司跟大家一样，硕士毕业哈，傻傻的去找工作，然后找到第一家工作的船务公司啊。那家公司的话也是做成本，就是老板给我200-300万美金，让我去租一艘船，然后下一步干嘛？利用这艘船，我有船了，我就会航向世界各地。所以当时，因为比较喜欢是讲，那种成就，不能说成就感，那种可怕感是很可怕。为什么？你要下个指令就打那个 Taylors， 打给那个船长，那船长收到指令，他就你叫准为东边开，就今天为东边开一样。他经过一阵子之后，发现这个船长要 message 给你，告诉你说我的船现在还没搁浅，你就抓一弹了 ，OK。所以 information 呢，当然这些跟成本有关了。那当时因为是海运的一个资料。那视觉化部分呢，在早期部分呢，我只有，因为我们有一张海运的地图了，通过了地图呢，上面有所有重要城市之间的海里的那个资料。那我当时是对这个航海图这个上面资料，就是当时有把它稍微类似说把它稍微做了让我看得更清楚一点，或是我在学习上是更好部分。那第二部分就刚才讲，都在一个重有实业。那我做的是一个成本部分的哈。那视觉化的话，应该是说，因为我们经常要跟董事会开会，跟总经理开会。那当时说实在，当时我也不晓得这世界上有R，我只知道这世界上有 SPSS 跟 SAS 早期嘛，台湾学生都是这样子，对不对？好，那当时的话，我是想说，好吧，我就把一些成本，因为成本算出来都是一些 data， 就像你刚才看到那个很多行 data。那我一开始就是用 Excel 部分去画，一开始真的我用 Excel 画，可是等到有一天我不小心接触到这个软体叫 R 的时候，我几乎有了新欢就忘了旧爱。为什么？因为你从 R 画出来图，你发现它的这个图面呈现化的效果是不错。那像这种，所以这个，那你说这个有什么好处？这个改天我就可以跟人家介绍，我们学校一打的时候就用这张图就修出来 ，OK， 这是一种呈现上的一个方式。主要是这些说明。当然，现在因为学校是教课本，所以教课这学期上统计学。以前统计学我都买课本，就是买一些中文书。当然不是，在育达不能用英文书嘛，用中文课本。后来发现买课本以后对学生是一种困难，是一种折磨。他买了他也不带来，他带来了他可以来的。反正后来我现在开始上课了，就开始用 R 去上一些统计的基础概念、叙述统计的。或简单一些回归分析教给学生，因为以前在上班的时候，我觉得修统计学我应用最广，就是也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修了在大学嘛，是念东吴大学，那中研念硕士跟博士班。那我用最好的，就是最广，第一次用到就是统计学，用到的就是在哪边呢？在那个回归分析的部分。因为我以前在电梯公司上班，我想在座的这个很多企业都很关心一个问题：明年台湾地区的市场量有多大？那一样，我在电梯上班，老板就跟我说 ：“Alan， 你是全公司硕士也没几个，就是你们这几个而已。你帮我算一下，明年电梯市场有多大？”你这时候就，刚才早期那时候是没有啊，只用 Excel。OK， 我就开始用这个统计上所教的这个回归分析，把它应用出来。后来发现有这个 R 软体又可以帮你做估计检定啊，或一些回归的一些诊断，我觉得这个软体应该越做越好。那也特别就是在它有免费套件，4000多个套件。当然，我一直在上课的时候教学生，或在外面上课也是一样。你用 R 并不是要你放弃 SBS 或 SAS 或 MATLAB， 你还是可以用你喜欢的东西，只是说你多一项选择。尤其我觉得 R 最强的地方就在资料分析啦。坦白讲，它跟 C 跟 Java 特性还不一样。它在资料分析部分，就像现在企业所提到 Big Data，right？ 那 Big Data 跟 R 会结合，当然是可以结合。还有很多套件，或是说你需要大量计算的时候，这种平行运算套件，我想应该用 R 来做资料处理，应该是不错的。那处理完以后，资料处理完以后，透过这种视觉化技术把它呈现出来。那接下来下一步就看你思考这种地图，尤其地图这种概念，把它呈现出来。除了那个我们传统按个赞会修一个 logo 在那个地图上面。可以思考看，除了按赞以外，有没有其他应用？我想这个应该是一个很大的发展空间，这是我个人看法跟想法。谢谢。前面有提到那个 GGPR2 啊，那有没有比较推荐的书籍或是那个网站可以看？
，Ggplot2，这边有人讲过是不是？啊，每个人都指向他们最佳推荐的参考就那一位啊。其实 Ggplot2 哈，我想 Ggplot2 你去那 Amazon 网站去搜寻啊，它有一个，所以有一本书专门用 Ggplot2 的概念去讲绘图。你就在 Amazon 上面打 Ggplot2，应该就有这本书了。OK， 那其实这些书有个特色啊，这些书不小心用 Google 搜寻都会搜寻到。好，没关系，你可以试着努力搜寻一下，不小心就按到。那 Ggplot2 我觉得是蛮不错的，因为它这个套件做出来以后，后来发现很多套件就 base 它那个 Ggplot2 套件去做其他额外开发。OK， 好，不晓得其他有什么问题，大家有任何问题就可以提出来讨论。那没有问题就先，是，你可以就是稍微介绍一下，就是在画那 gray circle 的时候有什么样注意的地方？比如说 gray circle 是不是 ？gray circle 我后来发现了，其实它这个其实也很简单的，不能说其实不难。好，因为啊，我后来发现了，它有一些套件，那个套件名称我看。我应该是直接把那个套件名称跟大家报告，可能是更好。我有准备一些 R 程式，可是这些 R 程式还没有完整，所以我暂时不敢偷偷放上去了，放在我那个上面好。那个好。你发现这 gray circle 它只用了 maps 跟 GOSPHERE 的哈，那因为你用画这个东西，它其实它的道理很简单，但就是你给它两个坐标，经纬度的两个坐标，然后透过这个套件呢，它有个指令呢，这个 GEOSPHERE 这个套件呢，它能够把那个 gray circle 那个线帮你算出来，而且算出来它可以描绘它你要几点。OK。好，刚好有铃声响起，广告别用怕。好，各位，如果你有兴趣的话 ，GCINT/PDIT 这个指令呢，就可以把那个线，所以这个抓出来是一堆点啊，那透过这个点就可以查到一些 information。那画的时候特别注意啊，就是你那个线连的效果就从 S 到 Y 嘛，所以你连的效果可能要注意这个 S1、Y1 这个连的顺序要特别注意。好 ，OK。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开放最后一个问题。好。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没有最后一个问题的话，那我们就再次非常感谢李老师。